媳妇儿，给我看一下孩子呗。嗯，媳妇儿，你别喊了，我妈都睡着了。你咋睡着了呢？啊？我就说睡着了吧，把他的胳膊抬起来，如果没落下去的话就代表他睡着了，如果落下去的话就代表他没睡着。你看这睡得多香啊。当他放学回来，爸爸我回来了。嗯，爸爸爸爸。你没看见我呀？看见了。你看见了你咋不喊我呀？我对你不敢下去，下次再喊。哎，不行，必须得这次喊，现在就得喊，重来。妈妈，哎，咋的了？我爸呢？哎呦我的妈！嗯？啊？咱俩一人放这100块钱，我数到三，谁先抢着这钱就归谁，咱呀？没兴趣。我放200，马上就有兴趣了。我刚才说数到几来着？数到3。哎呦！记着。啊！看见没？都躺一天了，咋叫也叫不醒。看来呀，我只能用出那招了。嗯？你妈来了。啊？你烦不烦呐？那你吃不吃饭？我不吃。你确定啊？你别反悔。我确定，谁反悔谁是猪。5分钟后，你想瞅我干啥呀？吃饭呢？不是你说的吗？谁吃谁是猪啊？猪也得吃饭，好不好？有道理。林生，那你吃。咋的啦？我小弟会说话了。嗯。真的吗？真的。他刚才说啥了？他说他想吃冰淇淋。啊？是你想吃吧？不是，他真的说话了。他9个月，他知道啥是冰激凌啊？你听，他又说话了。他又说啥了？他说他想要妈妈抱。你妈说，他说是不是想吃冰激凌？妈就给他买去啊，你等着啊。两个还是要草莓味的啊？哎呦！啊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你仨干啥去啊？离家出走，还你清净。不是，你到底干啥去？把大瓜叉。嗯？啥？把大瓜叉。不是，你给我说人话。万达广场。你们三个上万达不带我？哎呀，你等我一会儿，我马上就完事儿。5分钟，5分钟。1158，1159，5分，到点儿到。神奇魔法，听说没有宝藏，你家不让你吃啊？不是，要疼了我就说我必要吧。这颗种子在我心里快要发芽了。嗯？咋回事啊？验证失败。啊？你觉得现在刀钱还有用吗？你觉得呢？好帅。嗯，啥瓜呀？你跟妈说说来。现在不想说。你不说，你逗我干什么？不说去，你回屋睡觉去。嗯，反正那瓜可老大了。那行，我不睡觉了啊，明儿再说吧。哎，对，什么大瓜小瓜的，你都说呀？谁的瓜？反正我现在不想说。你要想听的话，你给我100块钱。你爱说不说，不说你搁这憋着吧，谁憋谁难受。你不说我还不听了呢。憋就憋着吧，以后我跟我爸说。啊？我给你，给行不行？你说吧。给我呀。还能差了你钱呢？给你说。今天我搁超市看见一个老大的瓜，然后呢，都有20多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这啥瓜呀？西瓜呀！你这瓜你要我100块钱呢啊？
啊？不是你非得让我说的吗？给我！晚上吃啥呀？我都饿死了。你想吃啥呀？我想吃肉，有肉吗？有。但是我建议咱们吃鱼。嗯？为啥呀？因为我和我爸都爱吃鱼。可是我想吃排骨啊。我建议咱们吃鱼。你正好不是在减肥吗？鱼不胖。嗯，那不吃排骨吃鸡腿总行吧？我还是建议咱们吃鱼，因为吃鱼快，正好你不是饿了吗？反正鱼肉也吃肉。我，行行行，吃鱼吃鱼，听你的，吃鱼行了吧？好，但是今天鱼卖完了，同样还是吃菜。哎呦我的妈！还是同样鱼吃肉，你这啥家庭啊？就你家还减肥呢？啊、你不胖谁胖？我在老刘许满月刀，我喊着闪亮的口号。妈妈，老师今天表扬我了。表扬你了？表扬你啥了？说我写的真实。你又写啥了？拿来你给我看看。哎呀，你这是装了多少东西呀、啊？你咋不把家搬学校去呢？词语填空，什么有什么思，填有意思。啊？看你是多意思。冰什么雪什么？冰糖雪梨。好不啊？小明有一包糖，小红也有一包糖。小明把小红的糖都拿走了，最后小明怎么样了？最后小明得了一身糖尿病。哦、你写的真是挺真实啊！把我药拿来去。是人家小明得的糖尿病，你吃什么药啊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呀妈！哎，你先去买瓶酱油呗，没有酱油了。我不去，我没钱。我给你钱，给那，剩的都给我呗。你想啥呢？啊？脾气见长。行，剩那五毛一块的给你，行了吧？还要饭呢？不记住你现在的嘴脸。没事，爸爸妈妈我去。Later。买回来了。嗯。拿来吧。啥呀？买酱油剩下的钱呢？剩下的钱不是给我爸吗？我说剩下五毛一块的给你爸。是啊，都是五毛一块的。有太多男人的痛，男人的痛，男人说的话放在心中。